矮轴机械键盘真的好用吗？和其他机械键盘相比，它的优势又在哪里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普通话越说越烫主要葱头。机械键盘给人的感觉大多是重而有质感的，更有许多商家把卖点放在了堆料上，所以在拿到机械键盘以后，压秤往往是对它的第一印象。但是当你习惯了机械键盘的手感，就回不去薄膜键盘了。又因为工作原因，不得不常年背着沉重的键盘通勤的时候，拥有一款轻薄好用的机械键盘就成了最大的愿望。本期视频所介绍的 KeyChron K3 Pro 也许就能实现你的愿望。KeyChron 虽然是国产的键盘品牌，但火爆在油管，在海外玩家中相当受欢迎，是一个对客制化比较友好的品牌。KeyChron K3 Pro 有红轴、青轴、茶轴3种轴体可选，都是加大龙 2.0 的矮轴。除此之外，还分为白光固定轴的基础款、RGB 固定轴的炫酷款，以及我手上的这把 RGB 热插拔的尊享款。除键盘本体以外，还送了5个增补键帽、Type-C 充电线、拔轴器、拔键器以及说明书。键盘主要采用了黑加灰的配色，只有返回键和回车键用了醒目的红色，商务风满满。K3 Pro 是一把75%的布局84键配列的键盘，按键排列十分紧凑，配合小笔记本刚好能卡在笔记本键盘的两侧，大小堪称完美。它的无边框设计让我们可以直观的看到里面的轴体，并且它的方向键也没有缩水，比起小按键用起来呢也更加的顺手。K3 Pro 支持有线和蓝牙2种连接模式，同时可以连接4台设备。键盘顶部的金属外壳中间是 Type-C 充电口，右侧是蓝牙有线连接的开关，以及系统切换键。背面设计非常简洁，只有5小段防滑垫和两侧的2段式脚撑。LSA 高度的 PPT 双色注塑键帽，键帽很低，表面是磨砂质感，耐磨耐造，不易打油。键盘右上角有一颗独立的按键，用于切换灯光效果。我们手里的这把 RGB 版本有22种灯效模式可以切换。遗憾的是，键帽不透光，在光线充足的情况下，这个 RGB 灯也就是图一乐，黑灯的时候才能算得上点缀。K3 Pro 是一把可以完全定制的键盘，每个部分都可以按照自己的想法来调整。它支持全键热插拔，键盘结构非常简单，拆掉键帽和轴体，再撬开顶壳，就可以看到一块 PCB 板、一层配重块，最后是底壳，里面还有一块1550毫安的电池。整把键盘只有500多克，跟那些动辄2-3斤的机械键盘相比，可以说是非常轻了。矮轴和一般轴体在手感上区别很大，会更加接近薄膜键盘的手感。矮轴的按键键程更短，需要触发力度更小，因此按压的力度更轻，打字音也就还算静音。矮轴配套的键帽会比一般机械键盘的键帽要低，这样的话打字就不需要把手腕给滋润起来，算是给长时间码字的人小小的减一下负。K3 Pro 的紧凑型设计既节省了桌面空间，也降低了键盘本身的重量，增加了它的便携性。轴体方面，我们选择的是红轴，是比较容易上手的轴体，打起字来很顺畅，就算从薄膜键盘过来的人也能够很快的适应。虽然这把键盘没有做消音处理，但打字音并不吵人。还有就是它使用的钢板卫星轴稳定性比较高，可以减少大键的晃动，也是挺新颖。缺点嘛，一个是配色可能没有那么受女生的欢迎，还有一个呢就是 FN 的按键在右边，用起来呢尤其尴尬。好了，我们来听听它的打字音吧。支持热插拔，还带上光污染。K3 Pro 的可玩性是很高的，温和 Mac 都有适配，轻薄、小巧、便携，让它在工作中无论是适配办公室，还是跟着出外勤，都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如果用腻了薄膜键盘，想换个轻口味一点的机械键盘，又或者在移动办公中被重量级机械键盘压垮了脊梁，就换上这把 K3 Pro 试试看吧。矮轴机械键盘还是很好用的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呢就到这。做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不错，欢迎点赞、投币、收藏、一键3连。我是葱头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